大家好，我是唐静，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居家健身冰道运动。冰道运动是一种以身体教育为理念，以冷兵器对抗为表现形式，以培养君子人格、应急解决问题能力为导向，现代寓教于乐搏击运动项目。冰道运动在武术当中呢，又称为短冰，是冷兵器格斗的总称，是兵器格斗艺术与哲科思维的结合。其表现形式分为单人、两人或两支队伍，手持模拟冷兵器，并按照约定的游戏规则，在同一块场地上进行互相进攻、防守、对抗。冰道运动是一个面向各个年龄阶层、侧重文化、健身与娱乐的大众化体育运动。同时，这也是一种传承兵器格斗技术与历史文化的渠道桥梁，是进行身体教育的一种运动方式。冰道运动具有简单、安全、实用、快乐、丰富、炫酷等特点，在这样简单的技术的培训下，迅速可以掌握兵器的使用基本规律和方法，门槛低、上手快、效果好，同时又是一项非常安全性的居家健身运动。那么下边呢，我们一起开始吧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先与大家学习一下兵器格斗当中这个器械的格挡的动作。比如说，我们做一个上格挡的动作，那么我们持器械的时候呢，右手持有器械，我们也可以左手持有器械。那么持有器械以后呢，我们进行向上格挡的时候，记住一定要架过头顶啊，架过头顶。当然，我们在练习这个动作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练习开合跳啊。比如说，给大家做一下示范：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二、一、二。那么在做这个动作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可以逐渐的把速度进行加快啊。比如说像这样：一、二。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好，这个动作呢，我们在居家练习当中呢，我们可以进行单人的练习，当然也可以进行双人的练习。下面有请我的搭档，我们一起给大家进行演示。大家我们可以看到，这种双人练习呢，我们在家里可以两个人进行练习。当然，在家里如果你没有手中的这种器械呢，我们可以用家里的这个比如说炒菜的勺子或者是筷子都可以练习啊。当然，我们尽量呢不要真正击打到对方的头部啊，这个一定要注意安全。另外呢，在家里一定要注意高度啊。好，今天这堂课呢，我们就上到这里。那么下堂课呢，我们再讲这个冰道运动当中的第二个动作。好。